7月2日，他们剑指港币，本质上无异于我们刚把被拐的孩子接回家，他们就凭借金融手段冲进咱们屋里，要把这个孩子废掉，其心可诛。当时朱总理掷地有声地宣布人民币不贬值，他预判呢，人民币贬值会引发亚洲货币的竞相贬值最终会反噬中国的出口和金融稳定，得不偿失，并且表示中央坚决支持香港的联席货币制度。港府当时其实也非常被动，刚完成权力的交接，很多维度都是真空的。但是从回归的那一刻起，我们就明确表示了对香港的坚定的支持，等于说我以中国这么大的经济体背书港币，实际上我们也做到了。一旦有了人民币不贬值的背书，其实就给香港争取了时间。国际炒家对港币的围猎一直持续到了98年的3月，当时的朱镕基总理在全国的两会记者会上当着全世界说出了那句特别著名的话，他说，如果在特定情况下，万一特区需要中央帮助，只要特区政府向中央提出要求，中央将不惜一切代价维护香港的繁荣稳定，保护它的联席汇率制度。最后在8月28日国际资本对港币的总决战中，中央明确承诺随时动用外汇储备，香港需要多少，中央给多少。国际炒家的资金总量它是有限的，他们原本以为只要耗光香港的820亿美元，就能像赢得泰铢那样大获全胜。然而再加上我们中央的这1400亿的外储，炒家的信心直接就被击溃了。整场这个货币厮杀之中，中资的券商、银行、中资的上市公司集体冲进了这场不见硝烟，但是鲸吞财富于无形的战场。背后的朱总理凭借着惊人的魄力和决断，击溃了这场居心叵测的进攻。随后事情发展到现在，今年6月，香港离岸人民币结算金额首次超过了美元和港币，正式宣告成为全球离岸人民币心脏和亚洲未来最具有影响力的金融中心，甚至都没有之一。老人家应该知道这件事吧？如果朱镕基总理的前半程是带领着中国经济的大船穿过风浪，那后半程就是为中国经济开辟出驶向未来的航道，加入 WTO。中国的复关和入世谈判是从86年就开始的，整整持续了15年。谈判之艰难以至于周总理后来形容就是从黑头发都谈成了白头发。为什么加入 WTO 如此重要呢？因为它不仅仅意味着出口商品可以卖到更多的国家，真正重要的是中国主动把自己放进一套全球贸易的规则里。关税要降，市场要开放，知识产权要保护，政府管理要更透明，国内那些过去依靠行业保护才能生存的企业也要面对全球的竞争的冲击。这实际上是一种非常大胆的改革策略，甚至可以说是用一定的经济主权换取未来的发展空间，打开我们发展的这个天花板，用开放倒逼国内改革。在当时这个决定是充满痛苦和争议的，然而温室里养不出可以横扫四方的产业战狼。看看现在印度那个工业化的惨状真的长痛不如短痛，一直都是改革里的金玉良缘。周总理在入世谈判的最关键阶段做出了极为重要的决策和推动，于是2001年12月11日，中国正式成为世贸组织成员。之后7年之内，我国成为了世界第3大经济体、第2大制造业国家、世界工厂。在08次贷危机爆发之后，我们一路高歌猛进，09年成为了全球第1个复苏的主要经济体。美国开始警惕，试图寻求制造业替代，然而无论是他们选中的印度替代，还是后来的有岸外包，都没有成功阻挡中国制造的脚步。直到我们现在在 AI 产业链上开始与之一较高下，同志们没有让他失望，或者说他一直都相信自己的同志们就是有着赶叫日月换新天的胆魄和能量。改革它不会是没有阵痛的，其复杂的线性的发展过程不是10几分钟的视频可以概括得了的。但是朱镕基同志波澜壮阔的政治掌舵的历史，也是中国人民破除万难、披荆斩棘、众志成城、自强不息的奋斗的历史。历史不是他一个人造就的历史，但它是整个历史走向中很关键的那个推动的力量。很多制度今天已经运行了20-30年，运行久了，大家很容易觉得他们本来就是如此的，但是历史从来不是本来如此。今天觉得理所应当的东西，往往都是上一代人在某一个艰难的时刻做出的抉择。2026年8月12日，朱镕基同志走完了98年的人生，一个属于他的时代已经彻底成为了历史。但如果未来的人重新翻开中国经济改革史，上世纪90年代仍然会是无法跳过的一章。在那里，中国真正开始从一个高处成长，但是
中国真正开始从一个高速成长但制度尚未定型的转轨经济体走向一个更加完整的现代市场经济体系。而在那段最艰难、最复杂也最需要决断的岁月里，有一个名字会被一次又一次的反复提起，朱镕基。他曾经参与推动的许多政治改革，后来都融入了这个国家日常运行的血脉之中。这或许是一个经济改革者最厚重的纪念。同志千古，我辈仍需努力。